在这张专辑里，王源以作词、作曲、编曲、制作人的不同身份出现，风格上包含多元曲风。解读专辑名《夏野了》，王源是想通过不桎梏于季节的名词符号里，表达我们每个人都不只是自己，要以恣意疯长之势，释放每个自我的热力和能量。夏野了专辑收录八首歌曲，分别是《流星也为你落下来了》、《一些悲伤又美好的事》、《疯人公园》、《飘》、《你的名字是世界瞒着我最大的事情》、《希望你听懂的歌能越少越好》、《Home》、《归》、《回》、《By Now》。整个星河都被你捕捉，流星也为你落下来了，具有画面感的歌词，温柔的旋律，向听众们展现了一幅浪漫唯美的星河画卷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与歌曲同步释出的 MV 中，王源身着一袭白衬衫格外亮眼，在歌曲朦胧的意境中，他远眺星空，真挚捕捉着浩瀚思绪的场面更是令粉丝们着迷。